相呛虾，还是互相关心的？没有啊，现在呛下去还得了？对啊，等一下该怎么办？太太的，太太在做什么甜？太太的，你们感情好吗？小时候他都抢你的玩具，今天这一局不能输了吧？对，刀子不能向对方举。对对。你想想以前你 cover 姐姐，你今天要赢他，赢的惨。真的，你们也告机啊？哇，好啊，你要来告啊？你们较好搞嘅啦，都不会告我。是我没有。说谎是不被允许的。其实我觉得有玉姐有明星脸呢。哎呦，小马莎，陈菊。又来菊姐，菊姐又来，太假赛了，懂？我出去都是这么说。你有时候会去代班，对不对？真的不能赢姐姐，赢那么多书，真的回去会有事。不会，我们两个感情还是很好。那你讲哦，英风你的牛毛落去中落去穷下潮哦。哦，没有那个肉在哪里？因为我们是用在肚子里，对。先起来吧。鸡胸肉要不要最后再一起炒的时候？对，不然的话会看。但是有玉姐都不会老，他永远不看。姐姐做的怎么样？还可以啊。就你们两个在火药味而已哦。恰美 Q 康雷挑战，师傅我用慢拼咯。哇，今日真嘅難呢。係啊，用個沙都用個沙都。今日真嘅係嘅恰美老媽媽、老妹嘅老妹妹。Q 康你真係啊，講好咯，會就親情賣計較啦。哦，金婚應該計較哦。敬重的哦。要給等於是不單是要給什麼人的台戰，還是什麼人的女戰。我就好處就嚟講吼，錢不外流，都是自家自家嘅呢。沒錯。唔過你按用嘅組合就清神氣，你700多人你家自己推薦都期待。三號呢，先來分享到今日評審欣賞，提前來分享到嘅阿尊炳師傅。大家好，阿斌哥好。再過來分享到女神代表劉雪玲劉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雪玲。雪玲真好。哇，好。馬上嚟分享到 Andy 馮翠嘅潛水集咯，係來自新北永福嘅一個媽媽同妹嘅向下嚟比賽，分享到吳徐月英與吳淑玲分享。大家好。入邊係媽媽同妹情神嘅啦嚇，如風將煙嚟啊！愛用嘅。對，咋個咧？把鉗抓出係強木煙咯，強讓係來自推北溫山，呢啲係婆媳檔潘有玉、吳玲慧。歡迎！我就想問一下吼。到參賽之前，時生應要做嘛？該你知道事前的心理素質那種對話嘛？冇。該不會像結婚之前3天前不能見面？冇。人家的策略不一定就講，他們就是要有輸贏，全部東西都在帶轉贏。假使係偏秀哦，哎呦！不然這樣我們今天就輕鬆玩就好。唔意思。對啊。好，先來問一下你馮翠啊哈，大概你嘅演技嚟動力。能夠做一個早餐店幾下10年嘅時間？做20年。有家會幾現嘅哦？那比較好嘅。哦，有相片哦。哦，有那個今後上嘅拍係唔最漂亮就她啦。應該特別。係。很厲害哦。很貴咯。咩？去泰國。去做個表演。哦，哇！他要讀客家填詞推呢？錯，個題白嘅咯，客家新立嘅世界。啊，成立家哦。錯。哇，真勁呢，都厲害，而且你演技美食風味主菜，對不對？點。客家菜又要跳呢，全部挺厲害，而且淑玲姐沒有傳統媽媽嘅淑女。假講，有哈，謙虛母女檔呢，一樣嘅啦。哎，用嘅啥？現場有用啥？全部傳承人面拖。唔係講嘢咧。你頭轉移啦。現在笑得有一點微尷尬了。對。現在就開始尷尬了。現在就開始火藥味了。緊張了。開始緊張。好，你感受一下，好，把鉗拿出來。你唔要帶後血來咧。這樣沒有跟他們講你沒有帶電路哦。一定沒講。因為這裡會加分的。天啊，這怎麼可以講？加自己的分耶。天啊，一定
我跳在那里冲嘛。加子耶，嘿呀，哦，所以你也係馬嘅，做啲不睇嘅切款。你喺牙講用做嘅鳳飄餅，媽媽唔會叫哦。手工一場遊戲一場夢，錯對，一場遊戲一場夢。睇下品嘗看看。那種就跟細細剛剛媽媽講，其實細會是個達標，可是我事實上我不知道叫嘛，太餅。對，太餅。因為你剛剛講鳳頭餅嘅時間，我很許多講係像車輪餅強融。但是唔係咯。其實技術就像外省人做嘅餡餅，餡餅。東北京餅那種的。啊，底肚係用黑味。那你要揀用黑還揀你嗎？幾黑？原住民，阿美族。哪有？三零零啊！哎呦，你会讲真的哦，就這樣，就是這兩句。人民一家親啊！打招呼的啊，對啊，緣客一家親。緣客一家親。唐公有御姐哦，基本性對美食非常有了解，都好看那種美食節目。而他美食節目之中，我最愛看的節目就叫做。這個這邊有答案，這邊一家之主，一家之主。所以今天有御姐會不會帶來一些原民的一些特色？沒有，他純粹就是陪媳婦來，陪我們來，純粹來搶獎金的。啊，是，不是，我們要留一手啊，匆忙漢，才有下一次。你們今天的戰況很尷尬，對，不知道怎麼主持下去。基本上還你兩三喊走的，因為你不是管該混水普分。師傅也還好啊，他們是回家之後才有問題。對，現場哦，都小面呐，那你寫到面出名啊，2撇都沒問題。但是我就不知道他們知不知道，除了走了勵志外，哎呦，還好會搞遊戲哦。哦，而且還搞遊戲，還有卡到位哦。哎呦，兵戎相見。嘿喏，不要見血哦。好了，馬上來金好體育館嘅挑戰。向前變困難，第一關會用神奇嘅方式來考驗兩嘴料理嘅基本功有幾深，還有對食材嘅認識有幾多。當然，夫妻人之間嘅團結合作咪係當重要嘅哦。大家準備好嗎？一家之主準備來 PK 咯！體育館呢，你要來進行嘅係 PK 賽，唔過本咗兩回合哦，用到咧。兩隻回合吼，考驗大家就係基本功啦，等下就係兵戎相向了吼。因為第一回合我搞嘅就係倒講嘅部分，第二回合會比較大家嘅技巧。馬上還會卡到哦，有御姐，來，獻醜。這個尷尬了，不是尷尬，假眉之間的，哎呦，有沒有人要互相嗆聲，還是互相關心的？沒有啊，現在嗆下去還得了？對啊，等一下該怎麼辦？回去，對啊。好，等下3、2、1，槍打開。副管，條副管，等下用時間30秒地陪度吼，看馬上切的偏數下多，就是代表講讓咧，做啲得到一分，好不好？但是一圈外面都是深色的嘛。對，最外見我是聽過vụ的非常穩健的，假使日本師傅發現到嘅牽刀啊冇穩健哦，是冇計算。條尾有酸嗎？條尾就算，有酸好不好？條尾都算。跟製作人特別有講，除非你嘴尾切到係泡泡片，咁樣阿用就會算。我編就要編真啲呢。好，準備哦，準備了哦，3、2、1，比賽開始。要剪切泡頭，一泡一號。太太煮什麼甜？太太，不用管那邊沒關係。好，先按鈕按水，幫我按水。金頭講的金豆片。有沒有老花眼鏡幫我拿一下好不好？還有什麼番茄？那個就不行了，那個就不行，所以厚度還是要保留一點。可是按誰10。哈？那大力一點，那個不用推了。切6、5，切多一點，後片多，後片，再切好。哇，時間到。你最後加速呢？最後這一塊有算呢，都破的，薄的，算。哎，我們紅隊先數好不好？現在考風水比較好拍哈。敢有完整就算，有完整呢？今天有完整。今天有完整，對，今天有完整，對。兩地啊。對。
这有什么好检查的？你是想吃的？有点香。我们现场有酱油膏哦，有点香。这是生理上的缺陷。确实就真的没办法的。来地走的，走的。你要去走的咯，跟走在那里呢。没关系，我们这边有很多那种样子的。我们姐姐才刚进入家境就已经是丢。是的，哦，按摩哟，对哦，不少嘞，不错。其实真的不少，这样子可以卖一盘。哎呀，这个不要看的。好，来看一下拉水有几道。要这样是不是啊？不要看的，你那个裂哦，那裂是它黑色的外圈还在。OK， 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，太薄，太薄了。太薄了，包材力。你们不用紧张，因为我已经看到下面有几块。哎呀，对呀，不要紧张对。我哋一定冇去嘅，拿去总的，不能。你可以总的，一定总的，你一定唔會啦，嗬，你一定要 keep 高，你一定。不是先天性的。不是，你要總的啦，你要 keep 高。大家憑良心。目前幾多地咧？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哦10的啦。那個有破洞，哪里有破洞？沒有啦，一公小。冇啦。11。行了。行了，12，行了。哦，超過，哎呦，你幫我夾蛋睇了哈。那是他夾到爛鐵了，大家有發現嗎？哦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5片。15地，恭喜他攬水得到1分。先家泰山，車尾先贏。好，唔怕，上好了寂寞的泰山。然後咧看一下提議配合了。大家要看得到吼，做蛋糕就冻到嘅小番茄，好，等下唔係爆蜜餞強下雪咯，吼，我來切小兔子。好，我睇白就教過大家用慢來做，對不對？我們簡單的複述一下，大家要看到我千百度要了解做好嘅展示品。等一下切嘅細節，跟下底部分切下薄掉，等下按用下好凍落去，然後上面呢要斜斜的這樣切落去，個土耳嘅泥拱哦，一定會切到個三角形，然後這樣切的時候記得不能斷耳。等一下假使不師傅發現到吼，就摸翻緊哦，那個小兔子死掉了，就不予計算，好冇？冇問題。好，等一下要聊聊細節，3分鐘嘅地陪讀，看馬莎作為蛇土耳下多就贏了，對，得到1分。感情好嗎？小時候他都搶你的玩具，今天這一局不能輸了吧？對，刀子不能向對方捉。對。對，好，3、2、1，比賽開始。好，可以下，點過來，好，你剛摸摸提了。你看，你們在家裡有切過小兔子嗎？沒有啊。斜的，不是斜這邊。這個兔子耳朵會不會太小？對呀，真的。好，謝謝妹妹先得1分哈。為什麼打不開？打不開，可能你要切進去一點點。好。其實你可以從中間切，你想想以前你 cover 姐姐，你今天要贏他贏得慘。你也搞基啊？哇，你來搞啊？我們剛好搞基啊。都會告我。暗示我沒有。說謊是不被允許的。下功夫的 Q。哦，都是張摩千喜歡的，這樣你一定不要吃。喂，就是雪胚哈貢，讓我的句還會變成 Q。很好，很棒，其實你可以從中間切，你想想以前你 cover 姐姐，你今天要贏他贏得慘。真的，這個不行，很好，扁狀的切法，好，他們連一隻肚子都沒有。對，完美。要反過來，加油！對，就是這樣。1分鐘狗腿嘞，慢，用刀尖比較好切。刀尖扁狀的用刀尖。年行大運的。他們現在的兔子超醜，是大耳兔。忙這樣的。我們有3隻了，而且都是非常漂亮的。好，加油！熟能生巧，對多六，可以，我們已經有追上了。追上了！加速！前木上，你看得出來你夠緊張哈？我上過呢，右上桿。可以，再給他拼2隻。兩隻。哦，這個大。可以，這個可以。他的耳朵比你大多的嘞。3、9、8，再拼1隻，7、6、
我们一好，我们让姐姐啦，让姐姐啦。对，你虽然按用风水看起来数量下多，不过好像抢师傅的看起来感觉有感来，情。先过来。谢谢。检查完整度有没有漂亮？漂亮不是评分标准哦。有人家全部有完整，来，全部有完整讲。正经的啦，那个你认知廿妹全部同厉害，全部同佢切图的。好，邊個咧先培養風水幾多隻？風水要10隻， Yes， 冷水要幾多隻？ 7隻計18隻，還沒完呢。哦，還有看起來就係雪比班，還有風水得到幾分。好了，这一关呢算是和平落幕，好不好？各得1分，因为刚刚有输赢的话，我们也很难主持對，下去。你就知道姐姐其實是讓妹妹的啦。有嗎？你剛剛瞪她呢，你瞪她呢。好了，先休息一下，等下看一下謝靈記帶來乜嘢好料嘅，我嚟留睇切價分享咯。主廚數路菜。今日呢，全國天一娘嘅雪玲姐呢，我帶來料理，唔過呢，各位親家姐妹姊妹哦，看清楚哦，因為大家有隨堂測驗，係講答對嘅話有1分哦。好，做得冇？做的可以，做得。笑里藏刀啊！没有，靠他们。好，菜名係乜嘅咧？下功夫的球，都是張伯謙喜歡的，這樣你一定不要吃。喂，就是雪體下講，讓五句後會變做 Q。咁咩用面？係啦，等啦，食菜有當次嘅下功，好個糊嘅個糯米粉，那今日用糯米粉，你係酥炸粉，連師傅，那會放一隻卵落去，啊個。客家有葱素，好，個等下放鹽到胡椒粉，其他兩個是配菜嘛？你係擺盤用誒。好，來，你下就開始哦。五個處理鳳，有誒處理削皮，切削皮削睇下切油油誒。哦，啊，幾會氧化嗎？唔會啦，等下攪落就唔會啊。係咩係用嘅講切五個時間手會開啊？誒，會開唔好射水，唔好射水。冇射到水，係冇射到水。咁你叫做得射水？冇啊，大樹台啊。切切烏對啊，你就是冇射過。大樹台，你射好，誒，長你得走佢唔會贏煙啊。啊，切好烏嘅就射水嘛。切好做得啦，切好讓射水就唔會贏煙嘅啊。呀，導片太港每天都有煮飯嗎？有啊，一定會煮那你一定沒有，因為有我三餐你媳婦都說有，他做得很。他做的。你就冇喺 Q 蝦嗎？我會 Q 它。哦，啊你有夫圈那天夫圈的零沙。那林慧姐，你怎麼解會讓你家用感情安好啊？絕對係懂好啊。哦係啊，咁係啦，就像切家妹咁樣。懂好。右邊的媽媽情何以堪？唔會點樣中央弟弟啊？因為我們感情大家感情都大家都很好。來，還剛湊一桌嘛，對不對？ Q 他，好都一起。我們好壞，我們停止這樣子弄。好，讓佢切好了哈。切好來，那你要放去洗湯匙誒，鹽落去，你洗湯。陸然係進入就去水是嗎？唔係鹿鴨，有鹹湯嗎？冇鹹湯一樣顏色，等下冇聞的啊。有鹽味兒。你最愛的？最愛的胡椒粉。因為我們雪玲最愛胡椒粉。我胡椒粉加叫榴胡椒。懂你看它怎麼倒？胡椒粉不用動。你胡味哈，它是整罐倒。你胡味胡椒粉嚟加是好色啦，好色。我全部加起啦。誒，油蔥未加落去。係加落去。誒，你油蔥用？切咖做誒。係，切甲做嘅。切咖做這樣係香。係，切甲做嘅油蔥蛋大家都會做油蔥嗎？有嗎？會啊。會啊，係。玉姐，你真的有在煮飯嗎？個水。真的啊，有。當那三餐呢，三餐都會做。啊，你喜歡吃客家油蔥你要糯米粉，我自己也會做，可以吃，可以接受啊。可以接受。等下做啲切看下雪玲姐做嘅。炒。個水係咩？放些水。誒，你要按炸，等下你要碾一團一團呐。哦。哎，很多人會用太白粉呐。對，糯米粉比較好。對，糯米粉比較好。做乜嘅糯米粉哈？因為糯米粉就是糯米做的。對，是太白粉給黑。也有粘性。它就太白金星做的。
海豹粉其实其实蛮健康啦。对糯米粉那你下干烟好用糯米粉。嘿，你有诶叫不营养的下下。刚就加浪滚水嘛，不是？嘿，咱滚水加一些，冇加强度，我们加强度得盐唔香哦，因为水水哦。哦，来，你要年师傅哈。年师傅也蛮意思啊。酥炸粉啊。苏大粉而家拍嘅，而家拍嘅，来迸一啲啲水落去。好，一啲啲哦，強度。就是类似过三关嘛。唔是，唔係過三關，一罐停你咧2罐出來。條拜睇架拜呀。以前冇啦，客家人係要苗栗，係苗栗佢當然炸，好菜啦，竹東苗栗伊當然炸。有幾年嚟擺嗰種八公。青年班普圖。沒有嘿。對。佢哋蝦公嗬，國客佢哋安尼嘅，貴價嘅迸落去。哦，呢度蝦公係凍甕嘅。係蝦公係夾到凍甕。會出水嗎？哦，這樣用捏的熱咯，捏那個一捏。酥炸粉，個手勁兒要大概要咪你掹軟啦，等幾下，一係食到鹽記就會軟啦，哦，一下就會軟嘅。但是胡爾那魚鋪就挺凍香。但鋪菜啲會加蝦公嘅，係唔識食過。我啷講，我哋係因為我店紅又送一招玉球蝦泥呀，玉角蝦泥啦，我玉角是用方形的玉角啦，啊，今天這個用切絲的啦。哦，來了喲，那油溫係幾多？油溫高一點，記住貴在來煙煙。什麼定型？定型嘅，誒，假使大家上到胡爾幫埋東西最好食咯。胡幫埋嘅。係啊。記住在表肉腹。對，肉鬆，像很多三明治做那個芋泥肉鬆，對，那個芋泥啊，啊，你有破幾久嘅？佢破一下就縮嘅，你要反，他講凍嘅，他講唔會凍嘅。你要標到縮嘅底度啊，你要標到底就會塑形咯。哦，小哥係撈嘅鐵很熟嘅。對啊。因為做一顆而已。誒，這個大小是建議太細，也係豆腐卡做下太啲。做下太啲，我未做得下細啲，我未做得啦。冇，一做太細，才供應來食到嘅啦。哦。你聽聽呢種，甜甜呢種，最重要的關鍵嚟了。好，靠白這個係哈，客家人啊，五地飯煮好睇，來胡好睇，係形容音啊。A， 自以為是 ；B， 是非不分；C， 一板一眼。有答案先不要講出來，大家要答題搶答哦，哈。剪刀石頭布，哎呦，我呀，小林真知道咧。A 自以為是。哦，這麼快？好，風吹上嘅先係 A，那冷吹上嘅 B 到 C。B。通常我們都出現最不是的那一個。對，好，就是他。好，答案係 A。因為咧飯書啊、糊啊，出嚟又大又細啊，馬上好厲害啊，講唔聽啊，哈，人講哈，有人哈自以為是啊，驕傲自大，其實啊，是會那兩句法律反諷，哎。所以飯書到糊的關係係乜解啊？飯書到練啥？飯書到糊控肉啊。跟進類啊。係啊，控肉。現在要拉高溫嗎？對。哎，你們今天有花成本來呢，還聘請攝影師呢。他是淑玲姐的兒子。熟那啲啊。今日我去談到郭仲田呢，都要講他。我呀。現在就考年輕啊，有考過嘞。好厲害。像很專業的，又比賽。哦。然後上次也有去客家電視台。哇。那個。這麼厲害，那弟弟不久將來就把他帶。我剛剛就有問國中還好，因為我這樣算算哦，還可以再賺10年，你過來摸摸聽。沒有啊，我們不一定哦，他口罩打下來就可以上台了。係咪呢個高機啊？哇，我準備來告啊！我們剛好高級啦，都會告啊！暗示我沒有，說謊是不被允許的。呢啲公司財報啊，其實炸到差不多定興以後，大家假設福卡就有個氣炸鍋，對，可能可以加速一點。好，來拿起個本台車，看一下哦。蝦公胡嘅 Q，按鈕就好勢咯。
其实我觉得有玉姐有明星脸的，哎呦，小马莎，陈菊，又来了，菊姐又来了，太假是啊，你懂。我出去都是这么说。你有时候会去代班的人，真的不能赢姐姐，也赢那么多，说真的回去会有事吗？不会，我们两个感情还是很好。对啊。好，先不你谢你师傅一个送茶。果然系千贵体验超，我们超，他家看好吃这个呢，谢谢。很香哦。哎呦，回家可以自己做。很香哦。哇！因为家嘅舞嘅地度，家嘅油葱，不说冻香。我出国水煮后，基本上是去咧切切，个底部都保留一点的水分，是去那个 QQ。韩国哦，师傅刚好调比例完全嘟好。更好吃了。更好吃哈。更好吃。之前有做过类似的料理吗？没有。那你吃那个剖腿的时候啊，下次可以放。其实其他的东西绝对不用哈贡落去，会有一个海鲜的甜味。对，牛啊配海参啊，那个去梅头冻咖啊，最主要现在啦用来糯米粉，用个泡下一些有点像个板的嗰種口感，那有啲糯米粉就有啲像板的感覺啊，會粘起來。香港二樓嘅啊油葱酥啦，啊，对，这样火锅又很开熊啊呢。有啊。好，残酷的时间到了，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，然后目前呢累积嘅比分哦，紅隊係2分，藍隊係1分，馬上出來進行最杯迷一館嘅挑戰。家家出好菜，兩嘴照定只聽嘅題目，第限定嘅時間，做出一出最上癮嘅好料理。無論係傳統嘅，也係創新嘅菜式，兩下家家拿出nhà嘅好本店，一家之主好料嘅愛定上做咯。最杯迷一館家家出好菜，唔過呢今日嘅比分冇共用哦。嘿，比手拳。咩？喺今日呢，你有自聽菜式，喺無會發好其實一聽哦，比到甜檔我都比唔聽，全部就會做菜嘅。所以你看哦，今天比落來哦，記得哦，我用嘅澎湃的菜色先嚇一下大家。我們先稍微限縮一下他們範圍，不然我怕他們煮了山珍海味，直接辦10桌。對啊，好。今日嘅題目係乜嘅咧？今日嘅今天嘅菜色啦，很多係炒鱔線。哎呦，炒鱔線。比嘅就係跟鱔線係哪鱔線的哦？比如講腰球啦、鮑魚啊、龍蝦，這也算三鮮嘛，對不對？那就來聽聽看嘍。對啊，有可能是素的3千，嘿，今日甚至是不卡沒好，來看一看鳳吹，哎，那個炒3鮮，先來看到一個端上鳳梨的哈，沒有跟姐姐講對不對？沒有。哎呦，當然不能。你另外一半沒有分姐姐啊？哎，這我唔得講，這我唔得講。哎，你炒3鮮有冇該切片嘞秘密武器嗎？法雞、豬肉、蝦公。好，我們是海陸雙拼，對不對？對，冇問題。韓國就準備鳳梨，等下可能會控到地位都像泰式的那種。先不破梗，也有可能是鳳梨只是拿來嚇大家。不用做蛋糕，你看懵，只是拿出來而已。旺，氣勢旺。對啊，旺。最杯迷一館有新型嗎？有，加油哦！好，加油！好，撒下來了，看一下攬出嚟一片準備嘅3線係乜嘅？我帶來係用韓國雞肉，哎呦，韓國蝦公，所以雞係豬肉，豬肉，我係雞肉。嘿，哎呦，有小心機哦。可是我們有4隻腳。但是我們的魷魚很大片，客家人好食嘅造人用sausau哎。那我們今天最後一關表現了，雖然千杯都秀了1分，但是姐姐的氣勢不能輸哦，當然，對不對？不然等下私底下直接解決一下。好，而且等下來出去搭一下。其實我覺得有玉姐有明星臉呢。哎呦，小馬莎，陳菊，又來了，菊姐又來了。你戴面具哦。太假是啊，你懂。我出去都是這麼說。你有時候會去代班的人。哎呦，動魔漢啊！啊，那最後一關呢，我們就請菊姐還有林慧姐哦，兩三斤有信心嗎？有。好，2隊都已經準備好先，馬上來倒算。3、2、1，唱開始咯！做得快死了哦！開始。加油！
大家上到炒鳝线啊，我用哪鳝线呢？鳝线就发鲫用啊，发鲫啦，狗哈贡啦，狗还有水花毛煮水花係嘛嘅？紅蘿蔔切水花啊。哦，所以大家做嘅時所以就差唔多。差唔多。阿斌哥咧？其實產到鳝線大家應該好注重的是蝦貢，但係啦，配色啦，冇是配個口感嘅，冇是係成本嘅問題嘛。哦，我覺得炒到愛氣。那你來看，好，來。好，來看一下哦。呢度蝦貢有賣大隻個。對啊，當然啦，是胭脂蝦嗎？大白蝦，對。哎呀，豬肉係乜雞咧？你豬咯，梅條肉。梅條肉。是挺好的哈。是挺好的。小姐，頭擺，英姐，搞梅的煮出冇？一塊來煮，幾會天煮啊？幾會天煮？那就。哎，它有切水花呢。哎。哇，符合雪梨姐的需求。難怪剛剛切小白兔切那麼多個。好想要來醃呢。我錄一下係冇？對啊。哇，半夜嘅半。你就冇做對冇？做對啦。做對啦。要辣嗎？我其實我也有一個問題。做對嚟辣嚟。好。我錄乜嘅咧？我太白。便宜粉。便宜粉。很油的。這樣就可以。我挑油呀。哦。要唔要椒嗎？一點點這樣。現在花枝要給它改花刀。是。慢走哈。真的不能贏姐姐，贏那麼多書，真的回去會有事嗎？不會，我們兩個感情還是很好。就兩姊妹嘛，行開講油。還有一隻哥哥。頭擺就看在媽媽做係嗎？最好是媽媽煮嘛個菜。炒肉。啊，客家炒肉。還有空肉。今年分工係那個牛班的給甜誒。就馬上讓媽媽窮下。因為那邊是她姐姐的婆婆啊，她跟她親家在一起吧，跟她姐姐的婆婆在一起。哎，可能跟感情沒動火啊。這個這樣會顯示出感情不好。好了，你先勾芡，要留先抹下。好，看一下這個邊。菊姐，啥事啊？你切得好漂亮哦！而且菊姐都会切干，好像在切生鱼片。我们的这个是刀工很好。不是，这个是旗鱼吧？哈，大概是有像。这个鸡胸肉颜色很漂亮。对呀。等下用不用把它处理呢？保持个嫩土。我是平常也没什么，就是裹粉啊这样。哦，平常都在忙一些政务嘛。对啊，那么公务繁忙。对啊。但是会做什么料理吗？就是原住民跟客家的。哎呦，其实我港友比较厉害的是北方的食物啦。哦，因为肉公黑外线你哦，有玉姐，你看记得了，你看到第体面第一面的时候，你有哪个感觉？第一次见到，对。要不然跟他。很好啊，真的是很好，那个样子，都是跟那个阿 Miss 差不多。对，很漂亮，五官轮廓很深邃。你看她姐姐心想，这个基因可以。我现在切什么？你切鱿鱼啊？哎，而且我们有帮她开背跟去肠泥，哎，很细心。因为对面不一定。切开了吗？对，我切开了，我们用盐巴那个用一点。要不然用水的。要不然用水。这个要切完慢一点。这个也要改花刀吗？我不需要你。好，直接切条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你会？好，可以。你就照你自己的方式来走就好了。像用来切都都很怕啦，嘿，就随便都。因为重点是味道。对，我们不用太那个。哎呀，在这里我们都做不起来了。那种家模两鸡模哈，在比赛前有没有讨论到底要做哪个菜色，然后有去留一手？其实冇呢，因为我们上班都冇喊，所以其实冇公安呢。只知道对方也要来参赛，是刚好同一场。对，没错。你問原來報名了呀？那媽媽啦。哦，這個叫做跳嘅梅啊。好定人揀用咩人啊？好用下。係啊。哎，錯吧？我當好名有安尼有當好嘅揀用，對，媽媽沒遇過，所以這個要下嗎？你會？真的嫁對人。要嗎？哪一個？太夠了嗎？夠哦，好夠。
我觉得有玉姐就是很好的尬妞那种，然后没动身体。对啊，就跟我们雪玲姐一样。老给相处不会就啊，够了，你不要那么多。而且我们刚刚这个哈够又蟹老给录一个米哪一个是加的？可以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你这个需要一个碗，对不对？你是不是后面有捞的那个？我想说有，庸素是排谁？我庸素没做的啦，庸素做的吗？做得啦，做得好现在还没看到个糊哦。我们等下锅都转来。好，加油！谢谢。哇，可是开封哎，哦，好香哦！小妈咪头呀，干贝酱吗？那你讲哦，因风力牛毛老给冰落去穷下炒哦。哦，你看那个肉在哪里？因为我们是用沙在肚子里。对，先起来吧。鸡胸肉要不要最后再一起炒？对，不然的话会看。但是有一节都不会老，它永远会看一起哦。姐姐做的怎么样？还可以啦，还可以，就你们两个在火药味而已哦。好香哦！小妈咪头呀，干贝酱吗？对，会沙茶酱，沙茶酱。因为发起安尼同会长久吗？不快，发起会长久莫同长久，木条，好，长久关掉，对，才会难长为嫩。对，因为三鲜，重点还是要新鲜，气，对，要嫩鲜嫩这样子。即个糖会散唔是，滚滚水去烧一下就好嘞。对啊，我特别那就是滚滚水凉了，你按按摩开锅。系安尼做，安尼用酥肥的，对，就会就上好。很聪明哎。哎，唐公眼睛拿这哦，你到台北去参加过秋香老师用颜色哦。是啊，老师相是啊。重过了这种颜色系低点。以前啊就唱歌啊就乜嘅都，有，白日沒有，白日係愛跳架下就。現在他會唱山歌嗎？山歌，我喲，我會唱山歌。因為唱架夠交辦啦。哎就啊，你聽。昨天暫填一下嘛。唱乜嘅山歌？你自己選指定曲。老師先唱下我就會啦。雪玲姐在叫你。啊，唔下會唱，唔下會唱。你先唱就點點還是會人。誒，兩年的唔是彈過幾唱呢？沙茶醬係真表阿姨。沙茶醬那個香氣就對了。要加米酒還是水嗎？你講唔會打餸哦。米酒嘛哈。沙茶雞雲唔會打餸，加落去。啊，加到雞沙茶雲。有米酒嘛？哇，個頭啊哦！海鮮米酒，好漂亮。重新凍澎湃咯嗬。哎呦，三件做凍澎湃啊。三件炒嘅係沙茶。這裡有剛加進冇停過。酒都在起價前面哈。酒落海產呢，本來是凍甲。對，香油。是凍澎湃。等一下。那個是牡蠣有嗎？有嗎？水，我要勾芡，我要用水。好，他要勾芡。对，我要用，可以用一點點就好。一點點就好。啊，對。可以放喺乜㗎？哪一種？黃色咧啊。細玩啊，你選。哦，香油。很澎湃嗎？要哦。你三線煮一挺凍澎湃。他就跟哈貢都冇變蛇渣咁款。係啊。好啦，你就點哈貢凍醬。凍氣。那我們這邊就是旺三鮮的。吃米線哦，米線來吃哦。熱氣哦。哎，那這個吃一下，看有哈。那你想講，因風力牛毛落去冰落去窮下炒哦。哦。你看那個肉在哪裡？因為我們是用沙在肚子裡。對。好，那我們炸就好了。好，這樣就可以了。好。加油哦！哇！係哦，其實我就加小李的點係講，因為兩姊妹哦都是出自同門，所以佢都有菜系到走法可能會差動作。不會啊，在倒閉的大廚黑力有玉姐。對。對啊。你該玩你嘛該？哎，這個是 XO 醬。哎呦，你看，你們期待的總算來咧。哎，cái胸部要先留起來嗎？啊，先起來吧。雞胸肉要不要最後再一起炒的時候？對，不然的話會看老。但是有一節都不會老。它永遠會在一起哦。哇，這個好漂亮，一定也挺動暖。而且有開背的。哈貢有劍呢。有劍呢，又該又哈貢醬。而且它有那個蝦膏。哇，凍醬哈貢，
等下他讲炒好以後，他會做乜嘅？韓國不用安尼用啊，煸一下，煸一下，好。哦，啊，應該可以用嗎？未要切過咧，等下係煸用嘅直接煸下落去。好，嘿，你要哇，来里面，沒關係，你來。其實應該大家看到哈，剛用到心不甘情安好哈，其實原因都不是單方面的，其實用它浮相啊，因為剛好我們姐姐講說哦，剛用自己動火，但是我覺得其實我們姐姐浮相啊，對，整一來浮相，香氣没有多少，沒有多少。哎呀，今年母親節有辦過？阿妹節啊，不是過了嗎？就是5月的時候啊。窮下啦，媽媽大家一起父親節沒窮喲，好棒哦！都是窮不窮哈。你的好棒，酒來酒去才好棒。什麼意思？沒有拿酒是嗎？一定要有酒，一定要有酒，不是酒嘞。什麼意思？我是認真的在發問。喝酒的意思啊，喝酒的意思。有酒就我們的互動，我們的互動。係啊，沖下目標，對對，沖拍我先落去嘿哦，比較香啦。香，特別咧係香。你看加開細梅煙哦，又酒哦，哇！大家話匣子打開，就酒煮鳳牌啊。哎呀，這邊顏色也顧得很漂亮，但是差不多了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可以可以，統統都到了。好，等下 XO 酒就點樣炒到香哦。對對對對。呀，辣椒放落去了哦。嘿，冇咁錯，做得最晚咧，誒最晚咧而做得，哎，所以這樣去哪做溫度？故意玩，對，我想說最後咩啦，全部不用了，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，才會香，對不對？要給它炒熟。而且 XO 基本上面就海鮮嗰種。等下吃一下鹹菜嗎？妍姐，這個放水會不會太多了？知道。交流。好，我們先倒數哦，哈。好。天草馬上來到3、4、9、8、7、6、5、7、3、2、1。點到馬上就來吃看啦！大家請家吃美姊妹嘅煮位啊，炒三鮮，來煮卡針掉咯。好，先本期開個中山。耶！那炒三鮮哦，真嘅全部都同，而且呢都有留一手，都有氣改跟秘密武器哦。先來吃看啦，你呀風趣嘅料理。好，來這一盤。那個嘿，千寶煮誒。啊，新鮮！好吃吧？連豬肉都會嫩呢呀！很炒。全部都能嫩。會不會給太少了？對。而且全部都會蛋白質。對，是必台跳。是必台跳啊！從小我媽炒的當然 OK，沒錯。哎，有它彈的味。火藥味持續到現在應該。而且問親家呢？對啊。有一點真的好吃啊！我們今天一聽好食咧。等下完全下豬牛變做香布牛，韓國沙茶變做 XO 醬的嘍。這個唔敢喝。有吃過啦，有試過？沒有。對啊。你們都不看沒有試做過嗎？沒有。沒有味。雞胸肉有嫩。沒有味。有 XO 醬真的又很卡奇耶，很卡奇甜，而且香氣不一樣，有點港式。沒有金家母的味道。有金家母的味道。而且蝦子都很新鮮哎，好新鮮，好甜。姐姐做的怎麼樣？還可以啦。還可以。就你們兩個在火藥味而已哦。我也覺得很好吃，但是我睇下食過之後，你一下小李係師傅咧，等下看一下記得營養品評分了。健壯了，有史以來呢，一家之主鐵板用嘅組合都帶成績部係樣板，師傅風吹搶本倍數。4分加上加係2分，總共係6分。沒有道理啊！這個道理在哪裡啊？蝦子還我。唔怕，你一下都看一下冷水得到幾多分？為什麼？等一下，炒三鮮哪裡錯了？4+1，冷水總共5分。等下先公平下，冰師傅。兩片跟村凍好食啦，現在到呢一片後，一些到時候個太啲，還有加同應該係加啲胡椒粉，要提個香味咁，胡椒粉嘅香味啦，哦，這是正常的。但是呢一片後又用點甜米粉，
技术的老俩种俩个部分咯，其实又爽去，但是它都比较向尾了头。了头的部分哦，那都了先后顺序啊，其实 SO 这样都地位扮演动主来的角色，所以台湾应该好走掉其他去表现。哦，会比较香。这样出来的，因为你炒其他的是出来，这个水是会先出来的，水出来这个梅头是好冇按容易赖出来。哎，风水呢，你今日炒的个虾贡肉肉个用的，我吃到安尼烫。那通通球一滴滴，应该有通通球一滴滴的啦。啊，咪是挑来摸啦，佛教整应该佛教粉摸表。各有各的特色啦，因为沙茶酱油加米线没有出来一滴滴咧，只是冇饮个虾贡捞个发起的米线，还冇食到个米线。哈。啊，咱嘴咧，咱嘴袂冻沙皮的啦，冻过的。啊，毋过阮调慢表 XO 酱过，冇表，阮嘴面冇少了一个动作，冇表一点点米酒咯，去比。哇，老板米酒嘿，还有加一点点调油，因为你有 XO 酱的 ，X 就带一点点调油落去的话，就冇穷的米线。我有想到。啊，米酒啦调油就差多了两样。改进改进。两嘴的各有各的特色啦。改进改进。这个故事就会告诉我们，还是一家一起煮，和乐比较好。你没跟他煮出来一定会清淡的，因为我们有记得加到米酒啊，你们那边有 XO 酱，我们就干脆炒一盘就好了。对啊。其实他们的用心良苦，你们现在才发现。好，马上就来颁奖喽！耶！太开心了，今本日呢成绩已经出来，还係有一個數樣啦哈。你風水總共得到嘅係6分，南水得到嘅係5分，先來恭喜風水第一名得到3000元嘅加菜金。拿好先來哦，拿好來，希望會把攞杯金，準備要本錢。好，就嗰類看下攬水200得到嘅獎品非常嘅厲害哦，連謝玲阿姐都唔盤的搬出去係乜嘅？風潮不鏽鋼雙鍋煮，又臭哦，這很讚呢，很實用哎，哎呀，真是。好哦，謝謝，紀念價值啊！好啦，你知老太太分享一下你要參加嘅心得。今日參加嘅吼，客家天時台嘛吼，真好。有聽嗎？當聽啊哈！很高興。按聽我等下唱。3000元聽少啊！冇嘅好，我拿咗要做。冇嘅，我正次吼，3000元之後聽少係咪？係啦，我加冇嘅。4兩加一個冷盤。哎呦，他等一下就又 gips 我現轉。有意義。啊，蘇玲姐妹老太家分享一下你要參加嘅心得。董歡喜來參加了呀！啊，我們今天特別弄一個就是鳳梨的裝盤，好，是想說就是祝大家都旺旺旺。哦，真的。是才動盛起啦，尤其這次猶豫節吼，沒那出吼，昂活學療力，我們炒了現炒。唔會，真是唔會。謝謝大家，謝謝。我覺得要先honor一下林慧姐姐，剛好可能觀眾朋友冇看到，在鏡頭之外有一些小動作，我覺得好感動，是因為大家胸脯都講誒，細節都會講 hard boy，但是林慧姐姐都一直在我們剛因為耳朵這樣子同步的口譯，就是很多的小細節，我覺得真的冇管一個用啥感情不會安好。去剛剛用一定會愛你啊，反正。家庭和諧嘛，最重要的呀。是夢一流沙，希望可以是你們全家人最棒的回憶。是，所以今日非常分享所有福卡人哦，可以利用一家之主兩家非常新鮮嘅節目，創創呀福卡獨特記憶哦。我們抽一家之主帶你 Q 下來哦，組隊報名哦，不講係往內互打，好，也係有場親戚鄰舍朋友 Q 下來都分享你，一家之主帶你來哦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